我是小时候真就是大风车呀，啊，大风车就是大风车呀，就正是大风车。你是被大风车击中的。每天晚上在那准时坐那看大风车。是吗？咱们没赶上过。我也看过，有时候回家看正好那台给孩子放，我就搂一眼。正好是晚饭的点儿，晚上边吃饭边看，放学后看，贼开心。于老师什么感受？我尝试着感觉一下吧。啊，他因为这个方式特别极致，就是这个动漫的它的整个的艺术表现形式，它让我在极致的那个情况下产生了别的感受，就是我最后他们想到的热血，就是热血。然后刚开始你说了一个什么词儿，什么相信光。你相信光吗？对，这个我觉得是这个作品的主题。如果我要分析它的话，我就觉得可能，我们曾经都有过这种时候，傻乎乎的，但是那个时候可能恰恰是青春最难得的一种状态。